我要钱，我要很多很多钱，我要美女，我要很多很多钱，我要让你们不敢再欺负我。欺负我。总有一天我抓韩露的东西，我还说宝路看不起我的那些人，我看不起的是你们。你们等一下，等着，欺负我是吧？嘲笑我，他妈的！我只想要钱，我只想赚钱。